好新鲜。还有就是年纪这么大能够跟这些年轻人在一起，我想像一种学习，我好开心。所以你在服装上面有特别，像比如说今天这个是因为为了这个场合，对，所以感觉怎么样？因为跟你平常穿衣服也许是不一样。我觉得好稀奇，也很兴奋。穿起来感觉就是这样的风格，不错啊，很好。这个因为它这个是环保嘛，那我们现在永续经营的话，环保衣服是一定非常非常的好，我穿起来也蛮舒服的。可是我想在背后他们一定会很辛苦的做这个衣服。那他稍微的以往的后方这样子啊，听说这次会走秀是不是？应该会，因为刚才我讲错了，说11号我会，但是11号我可能去参观吧，不会走，但15号我会去。啊，跟走路一样吧，不一样吗？哎呦，那我不懂哎，真的你要教教我，好不好？所以，现在会不会想找一些台湾的设计师来真的帮你做一些，会有这种想法吗？我想这个是机缘吧，有缘分的话就这样子，没有缘分你强求也没有用啊，台湾的时尚有没有什么样鼓励的话？我觉得这些年轻人非常非常的棒，他们可以把，再造再造永续的这样造出，做出这些品牌，我想很开心，我也很支持，希望我能够跟他们在一起，我就觉得我自己也很年轻，那么也能够做一点事情，对台湾就永续下去。